猜猜我今儿个早点吃点嘛？大家好，我是姐姐，我现在在幸福公园附近。我之前用香菜牛油果牛奶搭配咖啡冻干粉做了香菜牛油果拿铁，也要搭配酸沫糕、红豆刨冰。前2天我吃了嘎巴菜搭配的煎饼果子牛奶，还有果子和花卷。猜猜我今儿个怎么搭配？今儿个咱们来吃面茶，阴记面茶。师傅来一碗小碗双料的，然后来一个红果蒸饼，然后再来一个茶鸡蛋，10块对吧？对。付好了，师傅。那个嘛，那个有蒸饼吗？红果的，豆馅儿没有了。是吧？来俩红果的，来两个花卷。好的。面茶、煎饼果子牛奶、红果蒸饼还有茶鸡蛋，这个搭配怎么样？煎饼果子牛奶是好喝的，突出的是奶香和香甜，一点绿豆面和五香面的味道，一点点咸香。关键这味道啊，并不怪，甜度恰到好处。面茶是梅子面粥和芝麻盐、麻酱汁儿一层一层的，有单料的，还有双料的，还可以再加料。这搭配挺哏儿。看这红果蒸饼，多耐人，酸酸甜甜的。梅子面粥是淡黄色的，讲究的面茶铺在熬制梅子面粥时要加入适量的姜汁儿，面茶吃起来鲜香适口，麻酱香、芝麻盐的鲜香，加上梅子面粥特有的香气，吃着倍儿香。牛奶喝完了，尝尝茶鸡蛋啊，还不错，挺入味的。这家店的面茶做的就挺不错的，麻酱汁儿浓稠细腻，还不糊嘴，芝麻盐鲜香的刚刚好，梅子面粥热乎乎还不稀。最后拿着一口一抹，呵，太耐人了。你们觉得我这顿早点搭配的如何呢？吃完早点，我来到了天津老城博物馆，它是全国首家捐赠性博物馆。这里原为英麦加利银行买办徐普安的家宅，始建于清末民初。是天津市区唯一保存完好的传统民居3进4合套院落。这是老城砖雕长廊，可以看到来自天津民间砖雕艺术的精品。天津砖雕兴起于清代咸丰以后，并曾广泛分布于天津老城乡地区。当时人们修建房子的门楼、影壁、屋脊、山墙都会以砖雕来装饰。行走在院中，请您放慢脚步，您还会发现很多精美的砖雕。这里是馆藏文物展，展厅里的展品均来源于天津社会各界的民间捐赠，以清至近现代部分藏品为主。这里还有老城生活掠影主题展、老城民居复原展和老城年俗展。在这里仿佛穿越了时空，好像可以听到岁月流转的声音，感受关于天津老城的点点滴滴。我记得第一次来这里是大舅带着我和弟弟妹妹来的，每次来我都会来看看这对百年海棠树。这次来得知右边这棵海棠树前几年自然枯死了。管理的工作人员跟我说，当时专家奔赴现场，决定保留下来，不拔除也不更换，因为这是一对百年海棠树，如果拔除一棵，另一棵也活不了。后来它竟然神奇般的长出了新枝，这真是枯木逢春啊！在天津老城博物馆感受浓浓的天津历史韵味。本期视频就结束了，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留言点赞、收藏转发，爱你哟，棒棒哒！